没有太多恐怖的氛围，因为它那个树林特别密，然后植被也特别的密，因为很久没有人住了嘛。除了蚊子多一点，其他的感觉还是挺好的。那么多衣服，等于是往里面了。哎呀，蚊子实在太多。 这里像老的那种实验台的感觉。你看那么多棉花，这会不会是老的手术台啊？咱们继续往外面啊，然后我们去这小瓦房这里。这有点像烧水的地方。哇，这好像是宿舍啊！哇，太恐怖了，这感觉。这好像是有人住过的。好，咱们继续往外面走。 还有两个机器，这应该是洗衣服之类的。空的，这晒被子，晒被子。我估摸的这个院子应该是他洗衣服、洗被子，然后仓库之类的东西。啊，这有个洗澡间，我们进去看。 哇，这有个镜子，这种感觉，这有个眼睛，我听着好像是有滚轮的声音吧？空的。 说，咱们先出去。这进去没要打。可是我实在受不了了，太痒了，当然没了。来，看一下我的手。我实在受不了了，大家可以看到我手上全部是。 我可以告诉你们，我不是过敏啊，不是过敏，全部是蚊子咬的。每个成员可能会是几十个蚊子，太恐怖，太痒了。然后你看一下摄阳老师，太恐怖了，他身上的比我多100多处，而且你是不是有点过敏啊？脖子上你看，啊手臂上，全部都是，还有脚哥，能不能坚持？可以走。对，主要我是担心了嘛，这里毕竟是医院，有很多废弃的医疗东西，万一说那个蚊子。 吃了些东西又咬了我们，啊，那坚持一下，啊，坚持一下，好不好？你看我也很痒，我也挺受不了的。走，咱们继续往外面去旁边看。哇，当时那个真的没有办法去说，因为摄像机又拍不出来那么小的蚊子。但是我们从白天进去以后，真的每个成员的身旁就能围着我，大概我觉得50到100只。